大家好，我是小易，今天又来分享我的日常。我养的长春花又开出来了一朵花，颜色真的好好看哦，特别漂亮，而且它是特别好养的，只要浇足了水就会一直开花。换了各种品种，还是觉得长春花和兰花最好养。养狗人每天必须做的就是要遛狗，无论是日晒还是雨淋，都得下楼2趟。不过想想也蛮好的，每天多下楼走走对身体有好处。就是最近这个深圳的天气还是好热，不是都已经进入秋天了吗？还是30多度，下来还没有10分钟，三胖就已经热得不行了。遛完狗回来邮寄一下订出去的水晶，这一串是太阳石，是这种肤色的，特别好看，因为它每一颗都带那个日光，是很特别的一种天然矿石。这一个是红椒花，这2串都是同一个粉丝朋友订的，而且都不贵，都是100多。红椒花的颜色会比较艳，里面纹路也很漂亮。天然的这种水晶矿石我都是有做证书的。今晚准备炖一个猪蹄，这个测评的压力锅我是买的双胆款的，这一个是不粘锅的，这个胆是用来煮饭。然后今天炖猪蹄就用这个不锈钢的内胆，好大的这个容量啊，差不多3到5人的家庭都是够用。焯好水的猪蹄里面加一些盐、生抽、老抽，再来点胡椒粉，整点矿泉水进去。压力锅转换到高压模式，可以做香焖肉、浓香汤、粗粮饭，还有蹄筋。今天就选蹄筋功能，口感选到劲到这里。一般30分钟其实都算比较软烂了，因为它跟高压锅一样，速度非常快。主要是有粉丝朋友问想要容量大，然后实惠一些的压力锅，所以最近测评的这一款，它的炖肉效果看一看怎么样啊？炖了30分钟，这个猪蹄的皮已经可以轻松插入了，口感应该算偏软的那种。然后它也可以开盖煮，既可以收汁，又可以煮一些蔬菜啊。我喜欢加土豆啊、胡萝卜这一些。今天不煮米饭了，拿出我之前做的面条，这个是我自己做的。这面条其实真的超好玩，大家可以看一下前几天的视频，我有分享。我的面条是每一块1人份，直接放进来煮上个3分钟，就已经煮熟了。做的这个鸡蛋面非常顺滑，而且有弹性，配上猪蹄、土豆，太美了。喜欢撒上一点白芝麻，既好看增香又补充营养。我还焯水了几个西兰花，搭配着一起吃，美滋滋的晚餐哦。小五福，我来摸你，我来摸，舒服吧，小五福？舒服吧？拿吃的了，立马就跑了。每天睡觉前，大宝就给他们喂点冻干、夜宵，2只小猫给它喂得肥肥的。这是啥造型啊？我是不是一装个猫爬架给他们在那爬？这2只小猫排成一列在这个床顶上啊！这么看好像是四宝的脸更圆，没脖子，是不是？像五福的身体要大一点，尾巴长一些。我跟大宝在这里听歌看那个视频呢，他们2个突然2个就跳到上面去了。你说他们俩咋回事啊？一转眼这2只小猫都2、3岁了，时间过得实在太快了。希望他们都健健康康的吧，以后陪我的小孩长大。好啦，今天就分享到这喽，谢谢大家，我们下期再见。